大家好，我是麦总，今天和大家介绍一间平价韩式料理店，位于新北市板桥区朵光路41号，韩流韩式料理。店内陈设温馨，富有童趣，有奶茶、绿茶、蜂蜜茶，每一汤品和白饭无限量供应取用，再加上餐点平价，用餐环境舒适，吸引许多外地客人慕名而来。招牌餐点为韩式锅具，有部队锅、泡菜锅，但热门商品为起司牛奶锅。起司浓郁，海鲜配料丰富，值得一试。另一个招牌餐点是韩式烤肉饭，菜色丰富，选择多样，让人食指大动。可硬选3样小菜搭配餐点烤肉鸡和包蛋，每到假日就常常座无虚席，人声鼎沸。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明天见。